今天开始测评，16安的转接头到了，现在终于可以开机了。开机键在这个机器的左下方。到达现在这个温度的话，大约用了3分半钟。咖啡机锅炉为2升，蒸汽锅炉是一个3.8升的子母锅炉。打开上盖看一下，整个的保温做的还是很好的，水路也均用了铜管。水泵的话是一个双用的旋转泵，里面的布局还是很紧凑的，泵在这里，然后是主板。2个锅炉的温度可以通过遥控器来调节，并且好像流速也可以调节。试了一下蒸汽杆，用的是一个4孔的头，整个蒸汽的状态还是比较干的，劲儿也很大。蒸汽锅炉的温度是可以调节的，通过遥控器来完成。热水头的出水也是很流畅，可是沥水盘上的孔位开得有点歪。萃取开关拨动到这里，听见咔一声的时候，进入预浸泡模式。预浸泡结束后往后拨，进入正式的萃取模式。我们看一下这个水流，出水还是很均匀的。我们再来一个细部的一个特写，基本上是一个雨滴状。沥水盘里有一个堵塞儿，可以不拔下来，拔下来以后就是可以安装一个下水的管儿，这样适合多种场景的选择。接下来我们来测一杯咖啡，先预浸泡，浸泡完了之后马上3秒，进入一个正式的萃取。用的是一个无底的手柄，用的豆子是我自己烘的，整个的萃取状态还是可以的，可能粉净需要我细节微调一下，大差不差吧。咖啡萃取没人喜欢看吧，这里加速。油脂状态基本上还是可以，可能需要再养个3-4天更好一点。关闭机器之后，左侧的泄压阀开始排水了，把这个多余的压力排出去。我们看一下粉饼还是很干的，整体的水压分布还是很均匀的。打一个奶泡，看一下蒸汽是否稳定。没人想看打奶泡吧，这里就快进了。做杯拿铁试试，这趁着拉花的空档总结一下这款咖啡机。饱和式冲煮头能给到这个价格已经是非常良心的了，该用铜管的地方也是用了铜管，双锅炉的温度调节也给到了，预浸泡功能以及电子预浸泡也都有，实木的部分也是做的还是有细节的，总之对我来说是够用了。